很多朋友呢问到 Vivian 关于刀款怎么选择，因为有很多的长相大小都不一样，所以 Vivian 这一集呢来分享大家怎么样子来选这个刀的款式，其实就是我自己的习惯嘛。一般来说呢，大部分的人就是比较万用的刀款呢，都会选择所谓的三德刀。我给大家看一下，三德刀呢就是这支这个形状就是三德刀。那三德刀呢，通常就是可以拿来切蔬菜、切肉类、切鱼类都可以哦。然后它的刀尖呢，也可以处理一些比较小的食材哦。那另外呢，也很流行的叫做它也是万用刀的一种啊，就是所谓的西式的主厨，对不起，日式的主厨刀。所谓日式主厨刀呢，又称牛刀哦，它比起三德刀来讲，它就是比较长一点。你可以仔细看，就透过镜头看到它比较长一点，然后它的这个刀刃的部分是属于比较圆滑型的，所以它很适合拿来做这个 rock chop 的动作。那当然，三德刀也是可以做 rock chop， 这个是自己手势习惯的问题哦。这两款就是所谓比较万用的刀型。那如果说呢，有一些人比较习惯面要大一点的，像是这种菜刀，这个是中式的中华菜刀。它呢，不要看它这样子，因为很多人会误以为它像这个剁刀，就会把它拿来剁，不行哦，因为其实这一类的刀刃也非常的细致，所以你如果做剁的动作会伤害它的刀刃，所以这个也是很切记，千万不要做的动作。然后像这些刀具刀呢，这些刀刃的部分，不要拿来想要习惯铲的那个食材哦，记得想要铲食材就用背面来铲食材，因为我们习惯切一切就会这样子把它聚集在一起，那这样的这个动作呢，可能容易伤害到好刀的刀刃，所以这个也要提醒大家。另外呢，我觉得家庭主妇也很需要的就是比较小一点的刀，因为除非你真的只想要花一笔的价钱来买一个刀，那你可能就买一支三德刀或是牛刀，大概就是比较所谓万用型的。但如果说你有些比较细致的东西要处理，像是切碎蒜碎啦，或者是这个姜碎啊，或是比较小一点的深入这个食材的缝隙当中，我觉得你就要选择这种比较小型一点的刀哦。那比如说像这种还可以拿来削皮啊，很多主厨拿来削什么马铃薯皮啦，或者是比较小一点的这个食材哦。那这个比较长一点的，我自己会习惯拿来做水果刀，因为水果有时候长，像西瓜它比较长一点哦，你用这么小的短刀可能不好化开哦，或者是说像切蔬菜这种丝瓜类。我也觉得它比较长一点，可能就比较可以从头画到尾，所以这个部分呢也是我自己蛮常就是一定会有的一把短的跟小的这个削皮或者所谓的水果刀。另外的像这个刀很漂亮啊，这个是所谓的改良式的牛刀，也就是所谓的剑形牛刀，也有人说剑形的主厨刀。那它也是比较强调尖端的部分，就有比较多要处理细微的部分，你可以直接用这样的刀来处理这样的食材哦。那另外还有就是刚刚有没有介绍到这个刀？这个是所谓的面包刀。面包刀的部分我自己也是常常使用，因为我会烤面包。然后在欧式面包的部分哦，因为欧式面包的皮很crispy 很脆，比较硬。如果你用一般的这样的刀来切，它可能会很滑，就容易就是切不下去，不好切。但是用锯刀，它会固定住那个面，就很好滑动。所以我觉得锯齿刀也很好用。而且这个锯齿刀不只拿来切西点类，什么蛋糕、面包了，它还很适合切像是番茄啦，或者是肉类这样的食材，比如说烤了一大片的肉哦，你要来做这种片这个肉，或者是说把番茄切片，我觉得它也很好切哦。那这个部分就是比较特殊的面包刀的部分，这个是垂木系列哦，它最主要的就是工艺的不同，它就是增加了这个垂木的这个工艺的制作。那好处呢，其实在食材上面有一个好处，就是它可能比较让食材不容易粘黏到这个刀面上。虽然还是会粘啦，不是完全100%，但我觉得它比这个系列的刀会再更容易不粘一点点哦。但是其实锋利度是真的都一样好切哦。那这两支呢，它其实材质是相同的，但是它是不同系列，所以它的工艺制作不同，所以价格也不同了。那像这个就是多增加了垂木的部分。那里面的材质呢，它们的硬度都大概在
61上下哦。中间刀蕊的部分呢，材质是所谓的 VG Max 的材质哦，硬度更高哦，比之前的 VG10还要更高。另外就是在外层的部分哦，都个别披附着16层的高碳不锈钢，所以这个部分是相同的。然后在刀柄的部分也不同啊，一个是胡桃木的刀柄啊，一个是黑复合木的刀柄啊，还有就是刀柄的形状的不同，一个是梯形的握刀柄，一个是椭圆形的握刀柄啊，大概就是这些不同。那实际上锋利度呢，真的都是相同的。另外呢，就是关于磨刀这件事情所有的好刀呢，都会钝掉，所以呢，不管材质好坏，都需要磨刀。那只是说比较好一点的刀具呢，它可能硬度很高，所以呢，你磨刀的时间可以拉长。比如说像那个市场的摊贩，他的刀如果不是太好，你会发现他在每切一块肉的时候，他就会再磨一下，那就是他没有办法硬度比较不是那么高。但是硬度高一点的刀的好处呢，就是它可能磨刀的时间可以拉长哦。那像这样的我自己用这些系列的刀哦，大概磨刀的时间呢，大概是1个礼拜到10天左右就可以磨一次刀。那你可以用专业的磨刀石磨，但是我自己专业的磨刀石呢，把我的好刀磨成鹰嘴刀，所以我后来都不自己磨刀了。如果你真的要处理，就要找专业人帮你磨，不然就是要用这种简易版本。我自己现在很喜欢用这种，这个又不贵哦，就是直接打开来。它直接有1、2、3，然后可以直接在上面用垂直性的画法。这个很多厂牌都有出这样的磨刀器，我自己觉得很好用，而且实际上呢，你只要照着正确的画法，你就不会伤到你自己的刀刃的部分。所以我还蛮推荐大家用这种简易的磨刀器，尤其家庭主妇不会磨这个磨刀石的话。再来就是关于砧板的问题哦，现在很多砧板都出什么所谓的什么不锈钢啦，为了避免藏污纳垢，还有什么玻璃制的。但我个人真的不是那么推荐的原因，是因为我们买的是好刀的时候，其实这个刀刃最怕就是好刀的刀刃受伤。那你去切很硬的东西，硬度高的东西，你就会让它有一个相抵的一个力量，这样就一定会磨损你的这个刀刃的部分。所以我非常不推荐用玻璃或者是用那个不锈钢，甚至比如说你有不锈钢台面，你就在上面切，这是很伤刀的一件事情哦。所以我还是最推荐大家用好的这个木头来当砧板哦。那大小呢，当然是越大你就好，面积越大，你的刀如果越长，你就可以在比较长一点的这个砧板上面来做这个料理啊切的这个动作。那当然不是只有一种木，现在市面上有很多种木，反正就是尽量买好一点的木头哦，硬度也够高的，像是橄榄木这类的木也是很好的木头，花色也很漂亮，我也蛮推荐的。这个就是今天关于刀具款式的分享哦。如果大家还有兴趣看到哪方面的工具啦，或者是用具的分享，也欢迎大家留言给我哦。就这样咯，拜拜。